条朱砂和比肩条。比条朱砂，比肩条属猴。我们首先花开的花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开的花。条朱砂，比肩条属猴，然后在开的花的边上点一二三，就是半开的，在后面点花苞一笔，花苞很简单，一笔花苞一笔，注意了，不要画在这个枝的尖上面，画在两边枝的两边。花苞点花苞，我们这个画过画以后可以多点一点花苞。半开的点三笔，画的时候有的地方密，有的地方疏。每个这个大字，这个字这里都画，先画一个开的花，然后你点很多花苞都不要紧，开的花，靠着它画半开，点花苞，胭脂加墨浓一点，画花蒂、花枝，这是背面的。好好，以后在枝上点一些点，点一些胎点。下面继续点花蕊，就是胭脂加墨。这是后面的，这枝的后面，这里画花蒂，然后花蕊画在后面，这是开的花。
好，这个画笔点完了。调花青藤黄，把这个枝干加一点绿色的点。花就画完了。